好，欢迎您收看今天的《好看中国栏》，我是沈涛。各位好，我是罗西。由刘烨和马伊琍领衔主演的都市创业剧《在远方》已经在我们浙江卫视中国栏剧场火热开播啦。这部剧啊，主要讲述的是主人公姚远啊，在这个快递和互联网的创业浪潮当中跌宕起伏、百折不挠的人生故事。哎，那刘烨呢，他饰演的是姚远，马伊琍饰演的是陆小欧，这两个人之间啊，他们会有什么样的一些故事？而姚远他的创业之路又已经进展到哪里了呢？让我们马上去看。我怎么教你拿上干咱们这行，命可以不要，但绝对不能丢。信誉现在没有了，你明白吗？以后谁还敢相信咱们？滚！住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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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弄成下面就是你，别过来！哥们儿，身手挺好的啊，可是啊，你从这儿走得出去吗？少他妈废话，货呢？别过来！走，快点！哥，这女的在外面偷听。你来干嘛呀？真的服了你了。你这是带的是一个帮手还是个累赘呀？哎，有话好说啊，把它放了，好不好？King， 我现在要把真实的身份告诉你。唯独这种事情不能 lady first， 我先发你。你听我说，其实会飞的鱼是我们两个人。用这个电话跟我联系。我中文名叫刘云天，英文名 Vincent。演员刘烨和马伊琍的精彩表现也让我们对接下来的剧情走势非常的期待。哎，那么他们两位哈出演了这部电视剧，自己又有什么样的一些感悟要跟大家来分享呢？我们马上先睹为快。这是一部非常现代题材的，而且非常写实的剧，这是打动我的地方。陆小欧是他成长在一个其实非常传统的家庭里面，我觉得对他来说，他的教育就是应该要按部就班，好好的读书，有一份很好的工作，但事实上这样的女孩往往特别叛逆。为什么我说特别喜欢姚远的角色？就第一，真实，特别真实。就姚远她是一个不服输，然后永远是往远处看，任何事情都打不倒的，就她性格是不服的。而另外一方面是姚远看到这个快递行业的这个未来，所以我觉得这两方面是让姚远一直坚持继续做下去。然后再一个就是喜欢姚远身上那种，就是说一直眼神里有向往，我觉得这东西跟我自己也挺像的。然后再一个演那种就当时年轻人，就二十出头的人，其实就是无畏，完了单纯，完了有理想，然后奔着事情，因为那个就是执着。我觉得把那些东西抓住了，我觉得就是。还有每周六晚播出的《各位游客请注意》啊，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收看上一期节目？太好看了。报告，我看了，看了。我印象最深的是呢，在我们印度线当中哈，我们的旅行团来到了印度非常传统的一个摔跤场。这个镇长您应该感受过吧？感受过。他们呢和我们当地的这些摔跤选手呢进行了一场比拼。然而让我们意想不到的是，反倒是一位女孩子成为了我们旅行团当中唯一的胜利者。哎，这个节目内容让我想到了那个印度电影啊，《摔跤吧，爸爸》。哎，大家都会想了，这摔跤这个运动到底有什么样的神奇魅力呢？咱们来一探究竟吧。你们可以来一个一个做一些锻炼，这些来，不，这些疼了。没事没事，不要怕。
老公，你在干嘛？哇！弱到不行，根本没法玩。19岁撞得跟个牛似的，你知道吗？半兽人呢，这。但没办法嘛，是不是？30了。来一个女的，女的，来。感谢各位收看今天的好看中国蓝，提醒您周五晚间一定要锁定收看2019中国好声音，当然也不要忘记了每周六各位游客请注意，正在等待大家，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再见。